白露的清晨，走在乡间的小道上，宁静的晨露随处可见，舒适的秋开始了。此时的乡野，所有的燥热都不见了。妇人们坐在门前巷弄，剥着沾满露水的大豆，一句句家常让村庄的清晨如梦如幻。老话说，晨不收花，午不收豆，所以清晨的白露恰恰帮了农人一个大忙。有了一夜夜的露水，豆荚就不会炸裂。在微凉里采收，人们敏锐地察觉到了天地之气的变化。白本是纯净无他、空无一物的时空状态，如庄子所说的虚室生白，是一种起始，一种虚空，后转移为颜色，进而引申为纯洁、明净、清澈与朴素等。无论由何而来，白露都是沾着天地之气，落笔之处凝心见性，尽是秋的诗意。这份明净与安然属于白露的秋天，更属于天地之间的生息之道。24节气里，白露是唯一一个3个物候全与鸟有关的节气。1候鸿雁来，2候玄鸟归，3候群鸟养休。此时的秋风隐隐地带着肃杀之气，古人谓之芒风，也就是疾风。许是感受到了天地之气的变化，候鸟鸿雁开始陆续南飞，追寻着更温暖的地方。随后燕子也纷纷启程，飞往南方过冬。耐寒的鸟儿如麻雀、喜鹊等，它们是留鸟，会一直留在家乡过冬，纷纷蓄势备冬，如常珍馐。再也没有比候鸟迁徙、留鸟处时更能体现阴阳交替、季节轮换了。可以想象天地之百鸟生灵，在白露的仲秋里，一边是追寻，一边是守候，一边是游子，一边是故人，万物有灵且有情。天地之大，浓厚的生命延存，应是白露之秋的另一层深意吧。